快，兄弟们！听说磊哥带着他的自行车来丹丹岛了，所以啊，我一大早就过来了。但是没想到啊，还是没人抢到他的后座呀！哎，等等，他后座的是秀妹子啊，他居然抢到了啊！不行，我没坐上，你也别想好好坐。现在没有你们怎么活呀？现在有病吧！不好了！保安大队大队长疯了，开始乱打蛋了！我勒个嘚儿，啥情况？我疯了？这怎么可能？秀妹子，你是相信我的对吧？浪哥，该不会是有人冒充你吧？不是，那就是你，浪小。家蛋们，浪哥又让我帮保安队招人了。加入保安队，这些都有机会拿的。我现在就来教你如何加入我们保安队。首先打开手机里这个，先点这里，再点这里，这里输入秀二妹子并搜索，这个就是了。点这个进来后再点这个就可以加入了，记得是秀二妹子哦。小子，不是大佬，你说话可要负责任呐，小心我告你诽谤哦。冷静，浪小子，我的意思是，那确实是你，但也不是你。哎呀，算了，还是让我朋友来给你解释吧。你好，我朋友是一个科学家，他说这件事可能是因为他才出现的。是这样了，前几天我做实验的时候，不小心把空间搞出了一丝波动，导致平行世界中的小浪穿越到了我们的世界当中。所以说，他都是你，你就是他，只不过你们不属于同一个世界而已。这么说，你们能明白吗？兄弟们，你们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的扣1，不明白的扣2。反正我是有点不明白。好吧，简单点说，我已经制作出了可以把另一个小浪送回他原来世界的传送门，你们只需要把他抓住就行了。嗨，你早这么说不就行了？哎呦，秀妹子，召集人手，目标抓捕坏蛋小浪。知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坏蛋小浪，我们终于找到你啦！辉哥，和他废话什么？看我的！辉哥啊，我靠啊！你们搞错了啊！我是真小浪啊，就是咱们这个世界的真小浪啊！你说是就是啊，你怎么证明？我知道你们两个的秘密。哦，什么秘密？辉哥，你经常上完厕所不洗手。辉哥，原来你居然这么不爱干净。这是他瞎说的，他肯定是假小浪。喂，还有瓦卡啊，瓦卡你喜欢放屁？瓦卡喜欢放屁。这个他是假小浪。哎呦我的妈！得，我说我的秘密总行了吧？我特别懒，经常1个月才叠1次被子。哎呦，怎么说瓦卡？看来这个确实是真浪哥啦。浪哥，我们抓到那个小浪啦！真的吗？走，快带我去！好你坏蛋小浪，你就说你穿越就穿越吧，为什么要到处发疯捣乱？哼，我就要捣乱怎么啦？凭什么咱俩都是小浪，你在你这个世界却那么受欢迎，而且还有那么多的朋友，而我却没有蛋蛋愿意和我玩，一个朋友也没有，凭什么？这不公平啊！这浪哥，原来另一个世界的你居然这么可怜。是啊，不过你难道就没有从你自身找问题吗？我有那么多朋友，可都是我自己努力换来的。我努力了，为了交到朋友，我曾经非常努力地锻炼我的技术。我以为技术好了，朋友就多了，但是最后还是没有人愿意和我一起玩。这说明你搞错了方向呀。没错，想要交到朋友，光是技术好是不行的。你看秀儿，她那么菜，不还是有我们这些朋友吗？滚出去！交朋友啊，最重要的是真诚，只有以真心待人，才能获得别人的真心相待啊。原来是这样吗？没错。好吧，我记住了。好了，差不多该送你回你自己的世界了。希望你下次有机会再穿越过来的时候，能交到许多的朋友。谢谢你小浪。我谢我自己，怎么感觉有点怪怪的呢？接上弹头就过关。还真是，我头呢？身体只剩一半，连蛋黄都露出来了。这不行，赶紧把头接上。下一关，别看过半个的，照样能跳能活。分身术，我懂，肯定都是假的。直接往后看，这墙也太不结实了。果然在墙后。搞错了，是对面的墙。下一关。
前面是蛋液，吃了能变大。前面的路太窄，这蛋液可不想吃呀。下一关也一样，躲避蛋液，跳过销毁。前面这是打蛋器，问题不大，先吃点蛋液，我踩着打蛋器过去。继续，上面有道具箱，不过也太高了。下面有蛋液，我变大不就拿到了吗？那我还要变大。哇，直接脚踏关卡。哎，怎么有个完整的蛋？你的头在7点。你不早说。给你个大嘴巴！哎呀！哎，不对劲儿啊！为何如此简单？错乱，这不是你的脑子，你的程序即将被打乱。啥情况？我的按键变大了，让我试试。跳是扑，抓是滚。去世！按键失灵了，滚才是跳呀。懂了，看我操作。超大销毁，这可怎么过？变大试试。哟，这次的蛋液是变小，正好可以下去。前面还有梯子，嘿嘿，过关喽！场景变成了冬天，对，前面是冰冻蛋液，还是不胖为妙。我服了，我气死你！冰冻解除，快过关！这关是跳冰块，躲避冰冻蛋液。冰冻蛋液似乎可以向后位移。来，让我试试。还真过来了。灵了。前面可不敢走，旁边正好有条小路。快走！居然有陷阱，也亏我运气好。灵了。终于回到正常关卡了。哎，别转了！这个世界太混乱了。混乱？哦，原来是倒反天罡。那这些方块肯定是假的。弹板也不要信，哪没路走哪？那这关肯定是随便走。去世！难不成倒反天罡解除了？啊？可这刚才的关卡是个假的？没错。那来跳过加速桥，过关。这我手啊，跟着销毁走，肯定没问题。来，下一关，中间是加速减速带。差点忘了是倒反天罡。这关有道具箱子。来，让我看看。我勒个懂，直接飞檐走壁了还。不错，就一个字儿。来，继续走空气地板，有陷阱。不过正好落在弹头旁边。下一关，这里都是小尖刺，踩不上去。有啦，让我回去吃蛋液。瞧这的脚丫子，肯定能踩上了吧？我来。对位，好吧，这弹头还会走位。对位，我就不信了。拿来吧你！搞定，终于恢复成一个完整的蛋了。